来自高雄。你的刺青在哪边？爱，刺青对你来讲是什么？但是你上面刺了一个爱，刺青对你来讲是艺术。好，请展现你自信的一面，给现场的朋友打声招呼吧。来 ，pose 一 ，pose 一，各变换方式，五连拍哦 ，pose 一。哎呀 ，pose 二。哎呀，五 ，pose 三。哎呀，水缸。哎呀 ，pose 四。水缸。哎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为什么你越后面呢、啊？会不会你等一下直接倒到后面？是这边的拍太近还是怎样？没有，他在动啊，这是一种表现舞蹈。是好，来第二号位置，因为二号已经全部这一区的观众，好不好？来，这一区的观众交给你，好，什么称呼？哪边？哪边？再一次，我知道你，可以讲吗？可以，来，请转。这一幅图刚刚在我们的，是写实吗？还是？对，写实组的部分，写实大组。写实啊，亚军，好，这幅图就是国内外的展都有得到很大的奖项就对了，好，但是我们要看的是比心女，对啊，真的假的？那你觉得我像什么？那个豆浆混米浆，咖啡色那一种，混浆。来介绍一下自己，油条，我叫东啊。好，那我们还是想要你的比心，你跟大家打声招呼。耶、这个。可是我觉得应该要把粉红色上面脱，是不是？要不要脱？要吗？我想请问摄影师嘛，这个红色的大炮看起来很屌啊！来一号，一号动作，等一下动作，因为大家会跟着他嘛，哈。来二号动作，一号就是这样，二号就是这样，左右左右再换，像孙悟空对不对？没错，一种舞蹈哈。这样子嘛，对不对？杀死他对啊！哎、欸，我的我要不是我穿比基尼，大家会散场，我就去换了。对，对不对？还乔西队的是哪一个？啊，这边贤哥在这边。对，只能就教坏他了。好来，好下一个位置，我们到这边来，稍等一下。来，你们贤哥放在这个位置。哦，水吧水吧，这种无力滚动的吼，对不起嘛，不要这些台湾 ，OK， 非常健康的小麦色，来给大家一个自信的 pose 吧。你是 pose 一用完了，你可以用一号的啊，比如说第一个位置你有一二三，回来这边也是一二三啊，对不对？拿过来用一下，小心二号的动作来一下，哎、欸，跟一号有点重复。你要干嘛？大家赶快改成录影模式，哎，练专业。我根本就是宅女啊，根本就是男的吧？是男的。Hello， 这边，啊，还有水缸，我要下来。啊，对，我有想到你们拍照的话，可以就是报名，只是叫我一，他会不会想到？好了，下一号位置。这边我们来那个这边来处理我们的 Kimi 的一号 pose。刚刚应该先让你示范，因为他们好像都 pose 不行，是照我的这样做，整个都排了了。是。好，叫我姓杨的，好不错啊。你请来多少天你啊？他独有的风格啊。哎、欸，我主席跟头一个同叫靠边啊。你是专业的，你要不要看他书？专业，就叫旁边去。好，来。你看你都好翘、哦。这样讲我很害羞哎。啊，我是帮所有的，你是代表女性观众吗？哦，我替他们发声。对呀、啊，对呀、啊。对，你们不觉得吗？是不是？是不是？
来选一个人鱼线帅哥，怎么样？臭屁帅哥。可以的。好，来，我们再一次依序从一号来访问起，请问您叫什么名字？林宇。大家招招打个招呼吧。可以的。哎，今年几岁？有没有男朋友？ OK， 好，当作小林听不到。好，你是来自于哪边？高雄。高雄的朋友给林宇一个尖叫声。好，借我过一下下面一位，怎么称呼？叮当。叮当来自台中。台中的朋友来尖叫声，来下。哦，给我们那张。操叮当，尖叫声。没用啊。桃园的朋友一个尖叫声，很大声哎！他们是环岛的啦，每个位置他们都尖叫。环绕一下，什么称呼你？高雄。哪一个？高雄啊！好，高雄朋友来给我们一个热情的尖叫声！谢谢！我进步。好的，既然就是这样子的话，那我们就这样。